那我知道，那对我来说这不重要。这怎么不重要？这非常非常的重要。你光知道我有老公，可是你不知道，我其实还没离婚呢。怎么着？美丽的东边 ，My Goddess。看，说曹操，曹操就到，这就是我老公。我老公麦克，麦克 ，This is 清明风。久闻大名，你就是传说中的气公子。怎么着？我没骗你吧？他就是我老公。我建议你以后不要天天都来马场找我了，因为我老公会有点不高兴的。好。我真高兴你能把我当你的老公。对不起啊，我还有事儿。我看今天戚明峰是没有反应过来，如果等他反应过来了，下次再来没那么好对付了。管他呢，过一天算一天，到时候再说吧。冬眠，我不希望你一个人过得这么辛苦。宁可风，你不会是全都告诉他了吧？我发誓，我什么也没说啊。那你这是……老婆，这太阳要从东边落下去啊！你这天还没黑，怎么就回来了？老公，我想正式的通知你，我已经从宠物学校辞职了。真的？你终于想明白了啊！哎呀，老婆，你终于不用再去那个狗窝，呸，不用再去那个宠物学校上班了，是不是？哎呀，感谢天啊，感谢地呀！我杨大伟痛苦的日子终于结束了，幸福的日子即将来临，光明就在前方。老公，但是我还想通知你一件事。说，我又找了一份新的工作，明天就上班。我上去换衣服了啊。
天哪，你是在跟我开玩笑？会存在，死了都要爱，不淋漓尽致不痛快，感情多深，就只有这样才不用表白。死了都要爱。你们两个唱歌至于用那么大劲儿吗？雷闪闪，慢点喝，小心呛死你！哎呀！爱情有那么痛苦的吗？你们唱的那么声嘶力竭的，呀！我发现现在这些写爱情的歌曲吧，都太悲观、太绝望了，不是你死我活的这种生离死别，能有一点好吗？哎，谁要平平淡淡的生活？自虐的人生才最消亡。知道世界上最痛苦的感觉是什么吗？就是你永远无法爱上别人，因为你依然留恋那个伤害你的人。（括弧三毛说的。）宁可风同学，在这儿你是最没有权利发表悲伤感言的人。那到底什么才是爱情啊？还真是，你觉得嘞？哎，我觉得爱情就是你喜欢的人在，那就是爱情；你喜欢的人不在了，爱情就没有了。麦克，你爱冬眠吗？爱，当然爱。可冬眠爱你吗？别绕桌，坐。好，我就直说吧。冬眠怀孕了，我之前是跟她发生过关系，但是我不知道你的存在。冬眠怀孕了，你不知道？我知道她有一个孩子，不知道她能那么快成功。你的意思，这个孩子不是你的？我们俩还没有离婚，但是好长时间没。那这个孩子有可能是我的。